闪光的乐队又一次给大家带来了人类高质量舞台。张碧晨、吉克隽逸合唱《春暖花开去见你》，好声音姐妹花叶子，含泪一笑，温暖又治愈，莫名其妙就破防听哭了。摇滚甜心兔首次唱慢歌，王林凯没有加入多少有点可惜。不过小鬼放弃合作也有好处，毕竟是走心慢歌，电音 rapper 很难找到合适的定位。张碧晨搭档吉克隽逸，最强双 vocal 配置，萧敬腾、胡梦洲全程辅助，乐队整体实力太抗打了，期待值瞬间拉满。老萧不愧是硬核音乐制作人，唱歌那么好听，改编也才华横溢，乐队灵魂一把贝斯自弹自唱，一开嗓感觉就对了，每一个音符都包含着万千思绪。吉克隽逸冰雪造型有点好看，正宗黑切白柔中带飒，极具辨识度的声线感染力满分。张碧晨仙女造型美出新高度，低声浅唱美好又细腻，好声音姐妹花音色适配度堪称一绝，和音部分好听到耳膜发酥，萧敬腾帮忙电音，胡梦洲轻声辅助，有层次又有氛围，闭眼聆听，余音缭绕，高级又享受，耳机党根本舍不得摘下耳机。吉克隽逸难得含蓄唱歌，简单却很有灵魂，张碧晨全身心投入歌曲意境之中，脸上的泪痕妆仿佛多了一丝伤感，莫名很想抱抱他。张碧晨、吉克隽逸彻底在音乐中共情，走心对唱，天籁歌声宛如雨天过后的一缕阳光，近在咫尺又遥不可及，情到深处，辣妹把自己唱哭了。张碧晨同样眼眶泛泪，结尾部分姐妹花情不自禁含泪相视一笑，温暖又治愈，隔着屏幕都有点戳心。其实春暖花开去见你是一首抗疫原创歌曲，难怪那么感人又那么有力量。张碧晨、吉克隽逸强强联手，每一个音符都唱进了大家的心里。确实，如果我们能撑到春暖艳阳天，冰雪消融的时候，就应该不顾一切去爱这新世界。杨坤、李玉刚含泪点赞，含蓄简单却很高级，甚至有点厚重，哀而不伤，真诚又圣洁，唱出了所有人心底的声音。首轮团战，摇滚甜心兔排名垫底，第二轮团战就实现了大逆袭，专业乐评人满分点赞实至名归，正所谓真情实感最动人。张碧晨、吉克隽逸简直就是春暖花开最好的代名词，闪光的乐队。